在地台前溥仪塞雷太田纳，塞雷太田纳太田纳西螺的太田纳，就是指西螺胡须膏。好，我们西螺是台湾很重要的蔬菜产地，也出产酱油等名产，是我们台湾很重要的这个地方。西螺胡须膏的北侧就是著名的曾经是远东第一大桥的西螺大桥。感谢，感谢。